Hello，又回到来了我 PUBG 的影片。这次呢，我就是要来玩单人1打1啊，不是1打4，不是1打4啊。然后我现在的段位是黄金5，然后就最低分了。再掉1分的话，就去白银，就掉白银了。所以单人也是很重要的，所以就开始了。我上一局呢，我刚手枪王来了。OK， 轻轻松松的解决。OK， 我不确定他是不是，应该不是真人了，真人没有这样笨的，蹲在那边给你射。可是现在机器人是会收房子啊，是吧？我看房门开，我吓到，还以为有人跳这里。我追到你了。还要杀我，还要抢我空投，还要杀我，哟！死定了！没有看过我迷你是吗？给你看了，你看了就死了。哟！哪一个王八蛋？是不是那个？我还要reload。车在这里。谁射了？Thank you， 你帮我解决了。看到你了。这人贼跟我抢人头。这里不安全，我先撤。9颗烟，点子弹，好人，简单的步骤，让你成功逃离。2对1哦，紧张哦。
到底是吃鸡还是吃鸭？对方人可能是伏地魔。我看到了。Yes， 吃鸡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在下方点个赞呢，还有记得留言呢，还有记得订阅我频道啊。